3月30号的晚上，天气单化妆水。我离镜头越来越近了，我越来越不害怕露出我这可怕的脸。倒太多出来了，拍不拍得出来？感觉是比较浓稠一点的，它是比较乳一点感觉的，比较稠一点的化妆水，不是那种稀稀的。我用 IPSA 它那就比较像是水状的，然后这个就是比较浓稠一点的乳化妆水。感觉应该是比较滋润型的，所以那个小姐跟我说，如果是用明艺享的话，因为明艺享的水也是比较稀一点的，然后说用，是吗？然后她说用明艺享就是对皮肤比较不健康、比较敏感的时候用。那这个叫做什么？元气哦，这个天气丹就是在皮肤比较健康的时候使用。真的觉得碧尔泉那一罐隔离霜很棒它擦上去之后皮肤整个看起来皮肤超好，超亮。我今天跟一个朋友出去，然后他每次都说我皮肤很差，然后今天跟他出去的时候，他就一直看盯着我看，他说你今天皮肤怎么会那么好啊？所以那隔离霜效果很有，又是很神奇的效果，很像是那个很流行的素颜霜。好，现在很心动，好想买。但因为我还有2包试用，所以我还可以再用用看。好，接下来再用我的蜜铁重生。昨天差点又被我姐怂恿，又要买新的保养品，但我就想说，这次要坚持一点。我应该先挑下面的，哎。因为它很粘稠，但它很像鼻涕一样，它就会你拉起来的时候就会整个滴下来，然后滴下来就觉得心疼，就是这罐贵。好，接下来要擦医生给我的药了，拜托，赶快好吧，是一个人见人想救的皮肤啊，人人看到都好想救我。我走在路上，以前走在路上其实超多人会一直盯着我看的。以前我都以为是不是我好漂亮，我现在突然觉得，是不是因为他每个人看到我皮肤很恐怖，大家都好想要救我，所以每个人就一直看，像说：“哎呦，这个人的皮肤怎么会那么红啊？他怎么了？”他还没怎么，他就是酒糟肌，很可怜。像我那么放得开来的，应该很少吧？因为什么？因为我订阅人数只有43，所以我不怕，不怕被看到。要是我43，我可能就不敢这样子了。好，这是天气丹乳液。它这个乳液真的很难倒。我每次都搞半天，他这是有什么倒好倒一点的方法吗？这怎么这样子倒不出来呀？倒不出来，倒不出来，倒不出来，觉得很萎缩。那讨厌这种，这种到底怎么倒？还是这种特殊倒法？是这样吗？所以是我没倒好。其实他是，当然显得我很蠢，好吧？就是好像你斜斜倒比较容易倒出来。我的下面，因为昨天去做肌肤检测。我除了这里是干的以外，其他都是油的，所以呢，我就上面就涂少一点，就把滋润都留给我的下巴吧。
许我一个好皮肤。好，我都已经搞不清楚今天 day 几了，反正今天是3月30号，皮肤还是一样红不溜丢，很恐怖哦，吓到你了吗？嗯，好红哦，好吧，就这样，再见。